说在婚礼现场啊，司仪呢最重要的一个任务就是插科打诨，和嘉宾互动来活跃气氛。但是最近呢，在山东的一个婚礼现场，司仪的这招却说啥也不好用了，咋回事呢？咱们快来看一看。祝新郎新娘一百年好合，一大哥。祝新郎新娘一一心一意，二啥呀？二龙戏珠，二龙戏珠，祝新郎新娘三，三心二意。告诉你来砸场子啊，三心二意，祝新郎新娘四，四海为家，四海为家。漂洋过海呀，这是司仪精心设计的这一二三四五开头的成语祝福呢，在伴郎伴娘这儿是彻底翻车啊！幸亏人家的现场应变能力还不错，勉强把场子给找了回来。说呢，说到这儿啊，我也有点这个想好奇啊，我也想考考咱们这个新月和浩哥啊，怎么了？你们能不能把这个一二三四五的这个祝福成语给连起来呢？你太小瞧我了，我们是专业的。你快试试，浩哥，一生一世，刚才说二卡住了是不是？两情相悦嘛。三生有幸，四海升平，五子登科，六六大顺，七星高照，八方来财，九九归一，十全十美。我这不得不说，真的是带劲啊，太有才了。看来新月这个牌面呢，不管参与什么场面啊，都是一道彩虹啊，值得点赞。我也不差啊。